狗子，不是哥们儿，我不就是出去遛了个弯吗？你到处跟人说我死了是怎么个事儿啊？真阎王我还没碰见，先碰见个活阎王。大哥家里的这条狗已经守护了他22年了。那按理来说，狗到22岁已经是非常大的年龄，这就大致相当于我们人类的100岁老人了。这天，大哥看到狗子慢悠悠地往外面走去，那心里顿时就咯噔了一下，因为大哥想起了田园犬那句“老狗不死家”的俗语，大致的意思就是，当田园犬感受到自己的身体开始走向衰弱，那它为了不让主人嫌弃它没用了，就会独自离开家，最后默默找到一处地方安静离去。大哥也是想到了这一点，大哥配的文案也是：老伙计，您守护了我们22年，您不用死在外面，我们不嫌弃您。可能是感受到了主人的情绪，狗子在离家前还转头看了一眼，看着他这转头又回头的样子，再想想他最后的结局，真的是感觉眼睛要尿尿了。结果就在我转头点进大哥主页后，那眼泪一下就收了回去。我靠，那视频全是这个调调。再往前一翻，更是发现这大哥从3个月前就开始发了，这纯催命来的！你敢耍我？胆子真是肥嘟嘟的。狗子，老来多金梦，似有崔世元。